成功，拿到金牌。看过妈给你的信了吗？餐厅真的是妈投资的吗？我会找个律师谈一谈。妈给我们的很多，很多。你不要再讲，我想到就难过。我们陪妈的时间真的太少。之前每次你一说要开餐厅，我们就找借口搬出去。那时候怎么没有想到，妈是一个人住在这么空洞的房子里？我们为什么不在她记得我们的时候好好陪她？求求你不要再说了。我们现在唯一能够帮他妈的，就是把餐厅经营好，照他的吩咐去做。我不答应。妈在信里是不是有跟你提到安养院的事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，要我把他送到安养院去。我办不到，我也不想这样啊。那就让我们对不起妈一次，就这一次。这一次，就让我们一起对不起妈吧。没错，这一切都是按照伯母的吩咐去做的。怎么可以瞒我这么久？这是一份慈母的请托，换做你是我，你也一样会答应的。其实凭你的实力，也许过一段时间，一样可以找到愿意资助你的人。但是对伯母来讲，无论如何，这都是希望能够为你做的。也许是他已经意识到自己清醒的日子已经不多了吧。我是气我自己脱离不了我妈的保护，老是让她为我操心。金牌，伯母会愿意资助你，不只是因为你是她的儿子，也因为你的才华。要是你没有才华，他何必这样子大费周章呢？你之前倒店三次，吃的苦，学到的经验，伯母认为你已经准备好了，他很看重你的才华，才希望能够助你一臂之力啊。其实你应该比任何人都能够了解伯母的背后用心良苦。当我知道他连我都照顾到了，我心里面的感激，受之有愧的心情，真的是百感交集。你的心情一定复杂更多。兄弟，别想了，我们一起好好做就对了。
觉得好熟悉，他们家只有一个小女孩，她名字叫捏捏。我老爸就叫我捏捏。啊？冰激凌好吃，吃多啦会闹肚子疼的。是他拿给我吃的。喜尿，之前是不是有跟你说过不能拿食物哄奶奶，更不能对奶奶像对小孩子一样？可是奶奶有时候真的很像小孩子嘛。宝叔跟美惠竟然有这么一段故事。人与人之间的缘分是很奇妙的。要是以后我惹你生气，你就把它拿出来看一看，想想我们的缘分，你就不会生气了。嗯，他说他有个朋友是做创投的，希望我帮他约经书。创投？我看你要发了，连创投都找上你，那原本总资金是1000万的，就变5000万，1亿的就变5亿呀。金董事长正准备开一家大型的餐厅，所以希望能有合作的机会。一定一定。2亿。衫就爱加穿一领，饭就爱会记得吃，做人就爱老实，唔通虚华，做事就认真打拼。失败都无差，你永远是我的心肝。只要你平安顺顺啊行，我会永远在这。